路加福音八章二十一节，耶稣回答说，听了神的道而遵行的人，就是我的母亲，我的弟兄了。当耶稣对众人说话的时候，耶稣的母亲和弟兄来，要与耶稣说话，并有人通报耶稣。耶稣就借这个机会告诉众人，听了神的道而遵行的人，就是我的母亲，我的弟兄了。总之就是强调，凡是听了神的话而去遵行的人，就是耶稣的家人了。为什么耶稣这样说呢？好像耶稣漠视他的家人来找他呢？其实耶稣是想借这个机会让众人理解天国里的人际关系。在神的家里，我们不是因为血缘、种族、语言、背景而成为家人，乃是因为我们遵行天父的旨意而成为家人。耶稣提到这一点，再次把我们从信耶稣得救的层次提升到得胜的层面。因为凡称呼我主啊、主啊的人，不能都进天国，唯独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进去。听，原文是听见、聆听的意思，而遵行，原文有行、遵行、旅行、练习的意思，时态都是现在主动分词，表明听到和行道都是一件持续不断要去做的动作。为什么我们在教会的门训中，从 Pre-DT 开始就要求弟兄姐妹要写听到的笔记，就是要操练弟兄姐妹对于听到有一颗专注和受教的心来聆听。此外，我们在每一周小组聚会主日信息的分享中，和每一天的晨祷灵修，也都是强调应用的重要性。在这世界上，大家所看重追求的都是那些短暂会过去的财富名誉，但是有一天我们到天上时，主耶稣不会问你在地上赚了多少钱，你在社会上的地位如何，甚至他也不会问你在教会有没有做过长职同工、教过主日学或者带过查经班。但是主耶稣一定会问的是，你在世上活着的时候，你有没有竭力的去遵行神的旨意呢？